蔡英文的三位行政机构负责人当中，要说民调啊，这苏贞昌的民调是最高的。黎先生，您觉得苏贞昌的民调为什么会这么高呢？他的施政真的是会让台湾民众有感吗？他很懂得政治怎么耍。在蔡英文这三个行政首长，他最信赖、相信的是林权。但是呢，你要知道，就林权没选举过。那赖清德虽然选过，他立委跟这个市长都是台南。那个地方讲句实在话，就是七个西瓜都会当选的地方，所以你没有打过仗的。但是你不要忘了，苏贞昌呢，屏东市他选过的，屏东县选过的，然后他在台北是要打硬仗的，他把新北市拿下来是要一场硬仗，所以他在那边的话，所以他会打仗，他等于是南北打过。第二个，他蔡英文用他是最不愿意用的是他，因为他当初他行政首长的时候，蔡英文是副首长。那苏贞昌是农家子弟，很早起，蔡英文是台北小姐，所以他常常喜欢早上几点钟开会，蔡英文常常迟到被他刮过的。但是蔡英文因为经过2018九合一选举惨败，他这个时候求胜第一，他一方面要求对外要求胜，对内要压制赖清德，所以这个时候他们两个是一个，所以苏贞昌也很清楚，你跟我是什么，对不对？所以苏贞昌呢，但苏贞昌你看厉害，我把他来整个形容啊。你看他的作风啊，一个对人民大撒银子，对陆客硬使绊子，对官场很抢位置，对自己不照镜子。我为什么会这么说呢？第一个，对人民大撒银子，你不要忘了，蔡英文这次拿票，他在一个税的改革，一个假如30岁到40岁两个都工作的夫妇的话，他们会少到7000块啊。这对他们讲是一个时代。然后他又说农民这个可以给年金，所以。但这个钱怎么来，他从来不管，所以他敢撒银子，反正撒的不是自己的，是后代子孙的，但是他敢撒就会有人有感觉，这第一个对他那个。第二个呢，他对陆克为什么叫硬使绊子呢？他一种强调又配合蔡英文，就是一种恐惧大陆，他就变成是我在保护台湾，所以他很懂得利用这个民粹，然后呢那网络那个常常一下子就替他宣传。那在台湾政治人物，你现在会注意到，政治人物有时候媒体报不重要，网络你是热点了，可能你声望就会高。那为什么这样一个对自己不照镜子呢？你骂人家的毛病，你自己也在反，你没有照镜子反省呢？啊，他对，但是我的一个感觉，他也就是到520了，因为你所做任何这个做蔡英文会看在眼里的啊，但是他也不会太怕蔡英文或陈菊，因为民进党有一个特色，民进党一个特色是什么？你过去的恩情，我记3天；你未来的行情，我会记3年。他的女儿不管选不选新北市长，他将来是民进党一个大的力量啊，所以他还有实力啊，所以他也是他现在呢啊敢这样的，只要为自己好了啊，他会不择手段呢啊，一个原因啊，至于民调高低了啊，台湾就常常都是一个很盲从。很迷雾中的那个，只要网络大家吹嘘这个人呢，只要讲他好话啊，他就会民调高。